那本期节目，他面对的是经典民歌《山路十八弯》。这首歌不仅具有高难度音阶，而且曾在央视春晚的舞台惊艳四方，可谓家喻户晓。本周张靓颖将如何改编，唱出自己的风格，比海豚音还要难的高峰，究竟有多具有挑战性？你期待这样的惊喜吗？好兄弟羽泉组合改编歌曲向来游刃有余，时而流行，时而古典，时而抒情。本周他们与20年的好兄弟吉他天才李延亮同台演出，把一首粤语金曲《大号是中华》用摇滚的方式演绎到节奏炸裂，全场导师都跟着起立呼喊，张靓颖更是激动表白太帅了，林俊杰也大赞感谢摇滚乐有你们的存在。收获赞誉无数的羽泉组合，这一次到底又亮出了怎样的大招？北方汉子究竟又是如何改编粤语金曲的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还有同样造型风格百变的林忆莲，这次也用一首爆发力十足的女角收尾2017。原唱杨乃文是无数文艺青年的偶像，林忆莲却用自己的方式诠释了完全不一样的女角气场。想知道这次的林忆莲又有哪些突破吗？想知道李云迪的特权究竟是什么吗？想知道本周的实力讨教者共收到几张原创单曲吗？揭开这些谜团，你需要锁定本周五晚21:10时浙江卫视《梦想的声音2》揭晓。本周五晚《梦想的声音》中，羽泉接到高难度任务，改编一首粤语歌曲《大号是中华》。哥俩为了呈现最佳效果，此次邀请到中国第一吉他手李延亮加盟表演，还特地向林忆莲请教粤语发音。今晚羽泉将如何演绎这首粤语歌曲，值得大家期待。羽泉老歌唱出新意，李延亮加盟以摇滚范儿足。梦想的声音第2季开播以来，羽泉接连不断挑战经典，从我的祖国到恋曲1980，再到酒干山脉舞和如果这都不算爱，从振奋人心再到深情款款完美演绎。如今即将改编的这首《大号是中华》是1982年版香港著名演员梁小龙主演的武打剧《陈真》的主题曲。为了将这首充满男人血性的激昂的歌曲唱出新的感觉，羽泉特地请来了中国第一吉他延亮加盟参与表演，给歌曲注入了很多摇滚范儿在其中。火花四射的演出也让现场气氛十分高涨。羽泉梦想的声音首次唱粤语，向林忆莲请教发音。大号是中华是一首十分经典的粤语歌曲，也是羽泉首次在梦想的声音演唱粤语歌。对于都是北方人的羽泉来说，发音吐字成了一大障碍，为了确保音无一失，哥俩还特地向林忆莲请教粤语发音，反复揣摩练习，期待能够在舞台上唱出纯正的效果。究竟羽泉的粤语发音如何？那本期节目，他面对的是经典民歌《山路十八弯》。这首歌不仅具有高难度音阶，而且曾在央视春晚的舞台惊艳四方，可谓家喻户晓。本周张靓颖将如何改编，唱出自己的风格，比海豚音还要难的高峰，究竟有多具有挑战性？你期待这样的惊喜吗？好兄弟羽泉组合改编歌曲向来游刃有余，时而流行，时而古典，时而抒情。本周他们与20年的好兄弟吉他天才李延亮同台演出，把一首粤语金曲《大号是中华》用摇滚的方式演绎到节奏炸裂，全场导师都跟着起立呼喊，张靓颖更是激动表白太帅了，林俊杰也大赞感谢摇滚乐有你们的存在。
收获赞誉无数的羽泉组合，这一次到底又亮出了怎样的大招？北方汉子究竟又是如何改编粤语金曲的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还有同样造型风格百变的林忆莲，这次也用一首爆发力十足的女爵收尾2017。原唱杨乃文是无数文艺青年的偶像，林忆莲却用自己的方式诠释了完全不一样的女爵气场。想知道这次的林忆莲又有哪些突破吗？想知道李云迪的特权究竟是什么吗？想知道本周的实力讨教者共收到几张原创单曲吗？揭开这些谜团，你需要锁定本周五晚21:10时浙江卫视《梦想的声音2》揭晓。本周五晚《梦想的声音》中，羽泉接到高难度任务，改编一首粤语歌曲《大号是中华》。哥俩为了呈现最佳效果，此次邀请到中国第一吉他手李延亮加盟表演，还特地向林忆莲请教粤语发音。今晚羽泉将如何演绎这首粤语歌曲，值得大家期待。羽泉老歌唱出新意，李延亮加盟以摇滚范儿足。梦想的声音第2季开播以来，羽泉接连不断挑战经典，从我的祖国到恋曲1980，再到酒干伤害无和如果这都不算爱，从振奋人心再到深情款款完美演绎。如今即将改编的这首《大号是中华》是1982年版香港著名演员梁小龙主演的武打剧《陈真》的主题曲。为了将这首充满男人血性的激昂的歌曲唱出新的感觉，羽泉特地请来了中国第一吉他颜亮加盟参与表演，给歌曲注入了很多摇滚范儿在其中。火花四射的演出也让现场气氛十分高涨。羽泉梦想的声音首次唱粤语，向林忆莲请教发音。大号是中华是一首十分经典的粤语歌曲，也是羽泉首次在梦想的声音演唱粤语歌。对于都是北方人的羽泉来说，发音吐字成了一大障碍。为了确保音无一失，哥俩还特地向林忆莲请教粤语发音，反复揣摩练习，期待能够在舞台上唱出纯正的效果。究竟羽泉的粤语发音如何？那本期节目他面对的是经典民歌《山路十八弯》。这首歌不仅具有高难度音阶，而且曾在央视春晚的舞台惊艳四方，可谓家喻户晓。本周张靓颖将如何改编，唱出自己的风格，比海豚音还要难的高峰，究竟有多具有挑战性？你期待这样的惊喜吗？好兄弟羽泉组合改编歌曲向来游刃有余，时而流行，时而古典，时而抒情。本周他们与20年的好兄弟吉他天才李延亮同台演出，把一首粤语金曲《大号是中华》用摇滚的方式演绎到节奏炸裂，全场导师都跟着起立呼喊，张靓颖更是激动表白太帅了，林俊杰也大赞感谢摇滚乐有你们的存在。收获赞誉无数的羽泉组合，这一次到底又亮出了怎样的大招？北方汉子究竟又是如何改编粤语金曲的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还有同样造型风格百变的林忆莲，这次也用一首爆发力十足的女爵收尾2017。原唱杨乃文是无数文艺青年的偶像，林忆莲却用自己的方式诠释了完全不一样的女爵气场。想知道这次的林忆莲又有哪些突破吗？想知道李云迪的特权究竟是什么吗？想知道本周的实力讨教者共收到几张原创单曲吗？揭开这些谜团，你需要锁定本周五晚21:10时浙江卫视《梦想的声音2》揭晓。本周五晚《梦想的声音》中，羽泉接到高难度任务，改编一首粤语歌曲《大号是中华》。哥
哥俩为了呈现最佳效果，此次邀请到中国第一吉他手李延亮加盟表演，还特地向林忆莲请教粤语发音。今晚羽泉将如何演绎这首粤语歌曲，值得大家期待。羽泉老歌唱出新意，李延亮加盟以摇滚范儿足。梦想的声音第2季开播以来，羽泉接连不断挑战经典，从我的祖国到恋曲1980，再到酒干伤派无和如果这都不算爱，从振奋人心再到深情款款完美演绎。如今即将改编的这首《大号是中华》是1982年版香港著名演员梁小龙主演的武打剧《陈真》的主题曲。为了将这首充满男人血性的激昂的歌曲唱出新的感觉，羽泉特地请来了中国第一吉他延亮加盟参与表演，给歌曲注入了很多摇滚范儿在其中。火花四射的演出也让现场气氛十分高涨。羽泉梦想的声音首次唱粤语，向林忆莲请教发音。大号是中华是一首十分经典的粤语歌曲，也是羽泉首次在梦想的声音演唱粤语歌。对于都是北方人的羽泉来说，发音吐字成了一大障碍，为了确保音无一失，哥俩还特地向林忆莲请教粤语发音，反复揣摩练习，期待能够在舞台上唱出纯正的效果。究竟羽泉的粤语发音如何？